你别看他跑步是外八，他杀起人来更咔嚓。男子只因欠女子10万块，就将女子送进下水道。他不但没有帮忙，而且将女子的头使劲按压到井里，接着连人带伞将其按到下水井下。搞定后，他从容地盖上井盖，并且还压上厚纸板将其封印。完事后，他就潇洒离去。然而待他被抓时，他却是这样说：我终于来人去下他家，不是去害死他。时间2013年12月15日，地点海南省海口市。这天中午，杨女士一行三人路过一条巷子时，发现有一个下水道井盖被打开，并且还有一只手在里面摇。她本以为是维修工人掉了下去，于是前去查看情况。杨女士在里面看到了一个衣不蔽体的女子，并且该女子还在向杨女士求救。杨女士试图去将女子拉上来，可力不从心，于是杨女士立马拨打了报警电话。很快警方赶到现场，立即对女子进行救援。不多时，女子被救了上来，但是女子现在已经没有知觉了，并且现在的海口温度只有10度。女子被人救上来后就直接瘫软在地，很快她也被抬上了120救护车。通过抢救，女子脱离了生命危险，但此时的她记忆有些不清。经询问，女子名叫顾某，湖南人。顾某称自己在井里已经待了3天2夜，那么她为何会掉入下水道呢？她又经历了些什么呢？顾某称她是接到老乡邀请来海南旅游的，她在出事12日当天，她和老乡一起去发廊做了个头发，然而没多久就下雨了，两人就冒雨前进。她模糊地记得自己是意外踩空跌落下水道，然而她在下面呼喊老乡却没人回应，紧接着井盖不知为何也被盖上了。她原以为老乡去叫人救自己去了，她也开始呼喊救命，但由于正值下雨天，路上几乎没有行人，这让顾女士非常绝望，但是她还是保持着活下去的信念。可一连几个小时，她也没看到老乡人影，也没人救自己，因此她心里产生了一个可怕的猜测，因为这个老乡欠自己10万元债，这次他来海南是带着欠条来讨债的，现在钱也没要来，欠条也还在手里，这让他怀疑是老乡要害自己。可现在雨越下越大，他逐渐感觉体力不支，可为了怕被水淹死，他就仰着头不让自己死。经过调查，这口井深3米，里面非常潮湿和恶臭，井壁也非常滑，边上也没有爬梯，这让顾女士在里面叫天天不应，叫地地不灵的十分难受。她见此，想着还是得靠自己自救，他就想到掉井之前自己身上还有几百块钱，并且还带着雨伞，于是他就把200元钱捆在伞杆子上面，然后把钱递出去，从而引起路人注意来救自己。可不幸的是，钱是被人捡走了，但井下的他并没有引起路人的注意。没多久，顾女士由于体力不支，渴了就会喝一口井下的臭水充饥，但这也没办法让她喝饱，因而她进入了梦乡。我就梦见我爸爸死了，我看见我爸爸了，我不在人间了，我就光是个苦啊。但不知过了多久，井内的臭气将他熏醒了，由此证明他还活着。他通过井盖小孔发现外面天亮了，这一次他决定坚定信念，一定要活着出去，这样他才能将害他的人绳之以法。随后没多久，顾女士看到井底飘来了一根棍子，她想到了活下去的办法，她把棍子卡在井口附近，紧接着他脱掉衣服打成结做成梯子，通过多次攀爬，他终于成功爬了上去，并且将井盖推开了。随后没多久，在井下60多个小时的他终于被人发现获救，紧接着警方也找到了一个用衣服做的梯子，正是他用智慧救了自己的生命。那么是谁要将顾女士送进下水道呢？警方觉得与顾女士同行的老乡郭某具有重大作案嫌疑。据了解，郭某欠顾女士10万元钱，多年未归还，事发时顾女士又正好和他在一起，顾女士获救后也打不通他的电话，于是警方立即调取了郭某的资料。郭某，湖南湘潭人，1969年生，时年44岁，5年前离异。据顾女士和警方说，他是收到好友郭某的邀请来到海南旅游的，但此时的郭某已经消失不见。随后警方调查郭某行踪，发现此人在13日一早已经坐飞机离开海口去了湖南长沙。那么他为何要如此匆忙地逃离海口呢？不多时，警方在事发地不远处发现了一个摄像头，于是警方立即调取顾女士提供的时间进行查看视频。视频显示，12日晚7点左右，一男一女撑着伞在雨中漫步，但在路过一个井盖时，女子却意外跌落下水道。此时男子竟然将顾女士头按进下水道里，
紧接着还连同雨伞一起将顾女士送了下去。不久后，顾女士被按下去后，男子就用井盖将其封印在下水道下，随后逃离。于是警方立即将视频给顾女士辨认，顾女士一眼就认出了男子是她的老乡郭某。警方觉得非常奇怪，为何好端端的井盖会不翼而飞呢？警方立即追踪，很快警方在视频中发现了一个人，此人在事发时前十几分钟就来到了井盖这里，并且还将井盖掀开，随后拿来泡沫板盖在井口处。经过辨认，此人正是郭某。那么他为何要设计将顾女士送进去呢？据顾女士说，他和郭某是同乡，并且他们还是生意上的伙伴。在五年前，郭某向他借了10万元进行投资，此后顾女士多次催债都无济于事。不多时，在2013年12月的一天，郭某以还钱为由邀请顾女士来海口旅游收钱，两人约定一手交钱一手交条，这让顾女士非常高兴。于是在12月10号时，顾女士来到了海口，郭某很热情地招待了顾女士，并且还带顾女士去做了头发，但做完头发不久，他就将顾女士推进了下水道。视频在手，证据确凿，郭某有重大作案嫌疑。随后通过警方半个月的追查，终于在湖南湘潭将郭某抓获归案。通过审讯，郭某承认了借钱的事实，但是他对伤害顾女士一事却另有说辞。我终于来了，去湘潭讲，不是去害死他。随后警方拿出视频后，郭某还是说这是他的恶作剧。随后警方通过专业测量得知，这口井深度为3米2，水面离井盖1米7，而郭女士身高在1米6左右。警方认为，如果不是他聪明自救，那肯定会死于非命。随后根据郭某这种恶性伤人事件，在2014年7月时，法院对郭某提起了公诉。郭某在法庭上说，他不是因为10万元债务将顾女士推下井，而是因为两人的情感瓜葛。郭某称顾女士背着他在外面乱搞，顾女士听后进行了激烈的反驳。没有，一派胡言，我跟他没有什么情人关系，他这是乱讲的。但郭某和他的律师都称这种行为是恶作剧而已。那个人主观上只是想报复一下啊，吓他一下，并没有非法剥夺他生命的这个动机。随后法院在法庭上播放了顾女士被害的视频，并且顾女士双腿由于长时间泡在水里，从而导致双腿风湿病，法院没办法直接对这种耍无赖的人进行判决。判决如下：一，被告人郭之红犯故意杀人罪，判处无期徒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。对于这种判决，郭某当庭表示要上诉。据了解，顾某和顾女士是同乡，两人还是从小玩到大的朋友。郭某出生农村，读书不多，后因沉乡改造拿到了几万的征地补偿款，郭某因此也做起了建筑包工生意，这也让他赚得盆满钵满。谁知他不懂珍惜，竟然染上了赌博恶习，这也让他负债累累。为了偿还赌债，他就向多年好友顾女士借钱还债。检方认为，郭某就是因躲避债务而是陷阱谋杀顾女士。此时的郭女士也是悲痛万分，因为她认为她自己瞎了眼认识这种朋友。随后小编也在此告诫各位朋友，一定要看清楚朋友的面目，特别是借钱的时候，一定要了解朋友的人品和情况。